干哥，你看看，发一发吧，这好多都是小狗。然后呢，看看能不能给找个领养啊？太可怜了。这是一个大厂子小流浪，然后呢，这又剩了好多只小狗。那还有一只小黑狗，那又往里头爬呢，都挺可爱的，胖乎乎的。看看能不能给领养一下，是吧，平杆？这个是有残疾的，站不起来，一抽一抽。我也是受人委托，帮忙喂一下。那小狗都多可怜呢。平杆，平杆，平杆，你腿不行了，站不起来了。热乎乎的多好啊！